阻止他。这可能是我看过这部剧最伤心的一段了。就在我方卧底王亚东准备亲手逮捕海盗之时，因卧底信物蓝色被雷帽被海盗抢去，在我方营救人员眼里发生了变化。赶紧赶紧，我要杀卧底，怎么办？来不及了，他动手了，阻止他。于是他永远地倒在了黎明之前的这片冰冷的身影。一句你安全了，让头戴蓝色被雷帽的海盗满是疑惑，而王亚东则静静地看着眼前的一切。对于曾经的上级，他敢冒死营救，只为曾经的一个承诺，更是用生命来述说对妻子那纯真的爱。小小，任务还在继续，人质还在蝎子手中。随着搜捕的进行，只见树丛中轻轻抖动，在拨开树叶的那一刻，翠芬出现在众人眼前。一路的恐怖遭遇让这个20岁的女孩精神几近崩溃，拼命挥舞着树枝反抗。望着惊慌失措的翠芬，二牛好似心在滴血，看得其余几人更是心疼万分。二牛，二牛，随着翠芬平静下来，队长拿出两张照片询问女老总的下落。只见翠芬指向佣兵首领蝎子，一场硬仗在所难免。随着我军对于佣兵生存空间的压缩，茶猜出现于眼前，和陈光于林中堵住逃跑的茶猜，往事历历在目，昔日一同奋战的队友，不料今日会以此番情景出现。为什么背叛自己的国家和军队？这是我的命运。那你就要承担命运给你带来的结果。投降。擂台赛的败北于和陈光，让茶猜耿耿于怀。此最后关头，二人再次较量，既决胜负，也定生死。一颗颗子弹被二人尽数退出，当最后一颗出现于二人手中，只见两人同时上膛。在微小的差距中，茶猜再次败于何晨光，结局已经注定。投降。其实我当兵也想成为你这种军人，为了自己的国家和人民而战斗。让你失望了，兄弟。我想失望的还有我的妻子和女儿。生死关头，家人永远是我们每个人最放不下的惦念。但愿我们离开，能让他们得到重生。至此，一代兵王茶猜就此陨落。那么，女老总与蝎子又在何处？何晨光能否击败那个狡猾的佣兵首领蝎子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